这是 LibriVox 录音，本文由甲州录制，中国西安，2007年7月21日。凉州词，作者王翰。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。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完。所有 LibriVox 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